好，那么所以同样的道理，我们把它延伸一下哈。我如果要控制三个灯的话，我就要三个启用，对不对？把三只脚都启用起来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写程式哈，直接进入写程式。那各位记得哈，如果你要教小朋友写程式的话，一定要拉这个当绿旗被点一下。这个绿旗被点一下，就是导演喊 action 那个动作，啊，就是开始，啊，所有演员开始动作。所以，当你的积木有接在下面的，才会开始动作哦，哈。那如果你没有接在，没有接在这个开始下面的，它是不会动作的。好，它就是你只有按两下测试而已，但是实际上导演按 action 的时候，它不会动作。好，所以你要记得哈，那程式都要有一个开头哈。好，那我们设定它为输出之后呢，假设我们让它。好，让它做闪烁。那闪烁的意思就是要开，然后等一段时间，然后再关，等一段时间，然后重复的做，这个就叫做闪烁，对不对？那你要闪快一点，就把等待时间调小一点，好，它就会闪快一点。好，我们来接上去。所以你要启用之后，启用只要一次，啊，然后启用之后就可以命令它做你想做的事。好，那你要 action 就按 action， 好，这按了 action 之后，你就可以看到你的灯就被你控制。那基本上这样就是写程式了，好，这样就是写程式，所以你已经会写程式了，就这几秒钟的时间。好，那同样的道理，我们如果要三个灯要做的话，啊，你就要启用另外两个，好，所以我把它接起来。然后一样是输出，好，然后这边就我可以把它弄在一起，轮流，我现在轮流闪好了，那这个就11 11 12，好 H。所以基本上你怎么命令他，他就应该怎么做，哦，就应该怎么做。好，那我再提醒一下哈，那如果你是用在教学的时候，这个输出跟输入都要等待时间。这等待时间的用意是，因为人的眼睛有视觉暂留的那个部分，那也是卡通动画制作的原理嘛哈。那如果你太快，如果你是今天是这样子做。你没有等待时间，马上开马上关，那它因为它这每一条指令的速度大概在0.01秒左右了哈，那所以太快的话，你的眼睛会抓不到那个 LED 的动作，啊，就所以你会看起来就觉得它不正常，啊，欸，这个还好，欸，我们眼睛还不错，还看到在闪，啊，有时候你会看到它不正常，那是因为眼睛那个视觉暂留的问题哈。所以眼睛有极限的，所以像这个还好，这种高阶语言每一条指令执行比较慢。如果你写组合语言、写 C 语言，那个每一条指令可能是几百万分之一秒，你就真的会看不到它动作。所以那时候就会用到等待时间。好，来各位试一下，写一下第一个程式。